洪博士来主讲。今天那个非常的兴奋，也非常的高兴来参加洪博士安排的这个我们微型创业这个第一场的，也可以说我们最基本的核心的人员内部的一个启动的这个会议。洪博士很客气，他作为专案的主持人，又是我们志工顾问，他这个很客气，希望我来做个开场白啊。因为整个我看洪博士的这次对微型创业这件工作的安排，他一肩挑下来，而且全心的来推动这件事情，所以对他特别感谢，也觉得成功非常可以预期。因为那个台湾现在不管我们最近面对的问题怎么艰苦实际上台湾我们真正的资产财富，可以说都是在人的身上，所以我们在全世界来讲，台湾有最杰出的人才，也有很多有创意的人才，这个是最难得的。过去我们在这个美国式的，也是西方式的一个资本主义的时代，我们是创造了很多人才，就这个主要这个是人才是跟钱财结合在一起，就怎么样子能够赚到最多的钱，大家很用心各个领域里面，台湾都有一流的人才，连那个养这个观赏鱼也好，做那个餐具也好，这个在科技方面更是各种的晶片各种的这个3C 的产品那我们这里可以说是各种人才辈出。但是这一点来讲，今天我们面对的环境，一方面是可能更要激励这一些企业方面创意的人才，另外一方面也就是今天我们面对的环境，我们在谈微型创业。谈微型创业的这个最重要的一个基础，不是说你做小的事业很多人微型创业想到就去摆地摊开小餐馆或者开洗衣店这种，就认为是微型创业。其实微型创业整个的精神应该是建立在一个社会的关怀上。过去是想赚很多的钱，现在的微型创业也许还是可以赚很多的钱，但是你本身是建立在一个社会的关怀上，所以我们觉得今天我们开始这一个微型创业的一个启动的会议，在这个南部大洪水的这个时间，然后整个我们的经济在金融风暴冲击的时间，我们来谈微型创业是特别有意义的。因为这个微型创业同我们想的社会关怀用善心换善心，用善意换更多的善意在这种情形之下的话，我想我们的今天大家核心的分子在一起，先来谈一谈我们基本的想法、基本的一些理念，我觉得是非常有意义。我个人在同洪博士谈这个微型创业的时候，就特别提出一些想法，
就是微型创业，我们希望未来参与这个微型创业的，大家都有个些共同的了解认识啊，就是说我们微型创业刚才讲到的，不是去做为了自己谋生的。现在实际上为了自己谋生或者为了家庭生活，必须要立刻有支出的这种情况，他们已经做了很多微型创业了。这个台北到处都是露天市场，都是地摊，都是做小吃啊，各种的这一方面的创业都在做。那个他们是不得已，没有办法，慢慢的来思考，慢慢的来想。而我们现在希望，这个新的微型创业，在座各位要一起来启动的时候呢，我觉得这个微型创业呢，我们虽然叫微型创业，但是我们本身是有计划的、有目标的，这个当中不只是自己创业，还能够让有一些不是很多的人。有一个3、5个人可以一起来，这个创办这个事业，也就是就业，不是就业一个人在就业，而是一个小的微型创业，是一组人也可能多达10几个、20个。所以在微型创业的时候，我同洪博士谈了一些基本的目标，就是开始的时候希望。目标可以很大，开始的时候就要非常谨慎的、非常小心的，不要一开始就有挫折，这样。所以，先第一点我提出来的就是说，我们现在尽可能的不申请政府的贷款政府的贷款会花很多的时间，填很多的表格，而且，讲起来是一个政府的。方案，但实际上还是向银行去这个借款的，到了一定的时间要付利息这一点就我们拿美国的2房贷，就这一次的整个金融风暴的开始是2房贷。2房贷它美国就是给买不起房子、信用或者有一点点瑕疵的。他用一个方案，让这些贷不到款，向银行贷不到款买房子的人，都能够用很低的利息、很优惠的条件，让大家去买房子。他那个条件我没有仔细去研究，他大概是2年之内不要付房租，然后第3年付的房租也很少。不能付利息，2年之内不要付利息，付利息的时候也付的很少，但是3年以后呢，利息就一直增加上去，加碰到经济不好，或者他个人的事业有一点挫折，他就付不出利息，这个时候银行就要房子收回去，要拍卖什么的。这个里面他们的金融机构，包括已经倒掉的 Lehman Brothers， 甚至于很多包括花旗银行这么大的银行，当时为了要支撑这个2房贷，政府的这个鼓励同命令之下，他们买很多2房贷的坏债，